欢迎收看鸟人的一天一早上从昏迷中一跃而起，起床先做10个俯卧撑唤醒身体机能，再拉10个引体活动筋骨。从我的网店里面挑一套穿搭，这个裤子真的很好穿，没有尬线，还做了免穿内裤的设计。天空一声巨响，老娘闪亮登场。如果说有不习惯挂空档的姐妹儿，可以试试我穿的这种无痕内裤，不管做什么动作都不显痕迹。赶紧在出门之前来一口老干妈早餐，来口咖啡给身体充能，一口碳水馒头，维生素奇异果橘子，再来一颗蛋蛋。完了，上课要迟到了，不得不使用我的瞬移大法了。坐地铁的时间不要浪费，把视频捡起来，到喵老师的柔术馆了。先进入地面大战的300回合，回家了吃生命体征维持餐，碳水土豆、纤维素生菜，加上250的三文鱼，完全够吃了。要想肚子紧致无赘肉，全部都给我跟练我的45分钟核心操。自己跟练自己的核心操都3年了，质量杠杠的。